它主要是寒气在肺上面，一到晚上寒气同囚嘛，这个情况你吃西药是吃不好的，因为它是寒，西药是消炎的。如果它是热咳的话，吃西药是可以吃好的。最近有很多小朋友反反复复咳嗽，家长们就会问我，到底是看中医好还是看西医好？下面我来介绍4点中医的优势。第一点，其实中医不是慢郎中，中医只要对症的话，见效是很快的，只要能抓住病机，对症用药，对症是很快的，尤其是对这种反反复复咳嗽。第二点，中医是可以断根的，并是以排邪为主，尤其对于这种反反复复的咳嗽，它不单单是肺部的疾病，它涉及到脾胃，涉及到三焦系统。我们中医把脾胃调整过来，然后把邪气给排出去，这样子才能断根。第3点，中医用时比较短，中医看诊小孩子其实很简单，也很迅速，基本上通过舌苔，然后问诊，辨清楚病位和病性，就可以直接开方用药。如果小孩子带去医院的话，家长比较麻烦，又要打吊针，耽误时间。中医看诊完可以带2到3天的药回家，这样子比较方便一点。第4点，中医的副作用比较小，中医大部分使用的是中药，而中药大部分是由纯植物所制造的，对小孩子身体伤害比较小，所以用起来比较安全。如果小孩子感冒咳嗽，建议在专业的医生指导下用药，比如说中药、贴敷、膏方，都是比较绿色的健康的疗法。